有养猫，就是你买完啥东西它必后悔。就这个小猫展会，你逛个4、5天。那你第一次养猫呢，就保准看啥都新鲜。但是以下10种咱就别碰了，因为既浪费钱，小猫也用不太上，所以捂好钱包哈。开始吧。先说生活用品类，第一个就是特别高档的猫窝，其实也都爱粘毛。所以咱无论买的时候它有多漂亮，你过个几周它都白费。就尤其是小猫用的那种公主房，就看着老像样了，但是玩吧，看几天就散了。那你以为小猫能多老实呢？它搁那跳几下，然后挠几次就干它了。所以就是典型的中看不中用。那老鼠的做法呢，就是咱花个几块钱，然后给它买那种毛毡的小垫子，可以放在凳子上啊，或者沙发上都行。因为小猫的呕吐神经都是比较发达的，所以吐那块脏了，咱也不心疼，直接换个新的。OK。还有就是小猫，它一定会得意这种折叠凳，因为能把它的后腚就直接兜住，然后还能写出移动位置，就你看哪块阳光足，就搁这绊到哪。再就是这种珊瑚绒材质的，你像是洗澡浴巾，我跟你说这种脚感就是很像它猫妈妈肚子那块感觉，所以能够勾起它的回忆。还有最关键的，就这些东西贼便宜。第二个呢，就是这种大号异形的猫爬架，就是看着真挺好看，但是小猫呢，就是它玩东西有个特点，好奇心减退后就不乐趣了。其实咱花个10几块钱就能同样办了这个大几百一样的事儿，就是你整2捆这种牵麻绳，就是把你家坐在腿上都给它一绑，就是同样能起到它站着磨爪子的效果。这个不光省钱哈，还省地方，但最关键的还能保护家具。因为小猫是习惯的，就是这儿抓一会儿，再撩它一下，因为它要标记气嘛，就不太累，总搁一个地方玩。我靠，原来是这样。第3个宠物恒温垫，这个其实就是咱用的那种小地人毯，外面呢再给你裹层布。但是你又直接搜，那价格我告诉你能便宜1半，或者咱直接买这种大号的加热水包架，其实效果都一样。因为小猫它也不知道这些是啥，就等下个月天凉了，它能够定热乎点，就知道是好东西。第4就是那种网红的宠物高脚罐头杯，这个看着挺好看，然后宣传呢就是小猫吃东西的时候它不累得子。其实你就换个说法，输入人的冰淇淋杯就是同样价格，能买到3个。然后网上还有人说，就是小猫吃东西用那种口大的碗，因为不碰个胡须，就能够让小猫多喝水，然后多吃点饭。对，是这个理。但是你换个思维，买人的茶洗不行吗？那玩意儿猫用的，就是这老大，一般都得过100，比我命都贵。所以咱为啥20块钱能解决的？花那冤枉钱呢？宠物毛发盆的扣插架，就是你铺几块只有100多块钱，那你就做大面积的毛眼防滑架，就是1/5的成本，它就直接搞定了。完颜色样式呢，你还随便选。然后用品的最后一个就是这种木质的，看着很好看的猫别墅，就是你可别觉得，哎呦我不差钱，我为小猫好就行。就这个实用性特别差，你要刚到家的猫，咱说让它待几天，算是有个用。但是属于在家里之后，你就给它放出来多好，搁家里随便玩呗。你要是天天圈里面，就不开心是一方面，二来它里面也不通风啊，都给隔挡住了。对小猫的健康它也不咋地。